大家好，我是中国电影频道的主持人蓝宇。今天呢，有一个消息要分享给大家，就是我的 YouTube 频道正式开通了。在这里呢，你可以看到我的主持日常，还有各种精彩的台前幕后。那如果你爱电影、爱电影人的话，记得点点订阅，没准你喜爱的明星就会出现在我的频道当中。接下来呢，我会分享各大活动的一手资讯，也欢迎大家在我的评论区留下你想看的内容。最后呢，不要忘记点赞，我会持续的上线更多的精彩内容，敬请期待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。